近期，随着江西分宜仙女湖水位的下降，沉睡在仙女湖景区的明代万年桥露出了真言。据了解，1958年江西新建江口水库，分宜县城乔迁新址，万年桥便同老县城一起被淹没湖底。在平常，仙女湖最高水位为72米，但到了每年3月汛期将至的时候，当地水利部门会提前调度，将仙女湖水位下降至66米左右，这样桥面便会裸露出来。这座万年桥由10座千枚岩石垒砌的桥墩组成，桥身轻巧，用青石砌成，桥面由大青石板铺面，宽阔平整。由于水位下降，现在整个桥面裸露出来，许多游客及摄影爱好者纷纷来到这里一睹古桥真容。现年84岁的严雪金老人，祖籍江西分宜，听闻万年古桥露出水面，特地从江苏赶来一睹古桥真容。当地的时候那是很了不起的，是吧？长啊，石头哪里来啊？还有这个桥墩啊，怎么造啊？是吧？这要花很多很多时啊，当500年时间，对吧？不可思议啊，花了多少心血。记者了解到，万年桥建于明嘉靖35年，全长384米，通宽7.68米，是一座拥有11孔的大型石拱桥，也是江西省内现存最早的多孔石拱古桥。为了保护好这一珍贵的历史文化景观，仙女湖景区在万年桥周边200米处设立了禁航区，禁止船舶驶入，并安排人员对古桥水下古城进行巡查，防止桥身损坏。